印度大选整个的过程来看，有什么样的特点？跟以往相比有什么不同？我总结来看，我就对这个整个大选观察的过程有这么几个特点。一个呢是结果没有悬念，我们看到还是全国民主联盟上台执政，莫迪迎来第3任期。那么第二个特点呢就是竞争无底线。那么这次我们能看到在台上的这个印度人民党在这个打击这个反对派的时候，他这个用这个所谓无所不用其极。一个是税务恐怖主义，然后呢也是废钞，又再次废除了2000卢比的这个大钞，这样打击这个反对党的这个竞选资金。那么还有一个无底线呢，我们就体现在打击这个反对党的这个领导人。我们看到国大党的领导人然后那个平民党的领导人都曾经是被捕入狱。那在这一次的竞选当中呢，莫迪以这一次赢取超过400个席位作为他的一个竞选口号。从目前的结果来看，似乎跟他的初衷有所差距。你有什么样的观察？那么这个选举结果来讲，对莫迪我觉得是一种失败，因为他定了很高的目标，而且他也认为是合适的，他认为他有这个能力，有这个信心，很自信。对，或者说民众认为他过去的执政有这么个成绩，他值得，但结果不是这样。莫迪提出这个口号目标是要超过400，但是呢也产生了一定的这个反作用，让印度这些就是比较世俗化的以及这些地方政党，包括印度很多比较开明温和的人士感到非常担忧，所以说也激起了反对党的高度的团结，所以说也是让印度人民党没有获得预期的400个席位的这个一个重要原因。我们也看到了，就是在这个莫迪政府掌权之后，他对于这个国家机器的利用，对于舆论的操纵是肆无忌惮的。那么我们就看到，在出口民调方面，他也是极力的宣传有利于自己的一些出口民调的这个数据，其实也是形成一个造势。包括在这个6月1号静默期之后，莫迪本人也是通过打坐冥想宣传自己所谓百日新政等等，去占据这个媒体的这个曝光率。但是我们从结果来看，莫迪政府需要总结的地方还有很多。在结果出炉的当天，印度股市大跌，您怎么解读？在这个印度股市在这个选举结果计票的当天，其实在开盘是大涨的。那么随着这个选举结果慢慢揭晓，那么印度股市掉头向下，这也反映了这个外部投资者还有印度国内投资者对于这个选举结果的一片的失望之情。那么这个选举结果也意味着莫迪政府第3任期的这个执政的政策面临很多的掣肘，一个是反对派的掣肘，一个是国内民意的掣肘，一个我们就看到莫迪政府在经济方面，在这个政治改革方面的压力更大了。那么他能否通过自己之前这种寡头资本主义国家资本主义的模式，继续推动印度经济向前发展投资者开始其实心里是打上了疑问的。那么通过用脚投票的一种方式来反映对莫迪政府未来5年的这个执政的一个预期。莫迪在第3任期会在哪些方面着力？你觉得他面对怎样的机遇和挑战？莫迪可以说他上台莫迪魅力的树立，其实就是靠他以前在古吉拉特邦的这个执政成为印度的这个明星的一个邦，号称印度的广东这是他上台的一个关键。如果他在第3任期经济上确实有所作为，特别是把他很多口号，不要说完全付诸实现，他能够实现一部分，都能够让莫迪的魅力继续保持。如果经济上发展缺乏这个成就，只是宣传的话，我想他第三任期莫迪他的魅力就会慢慢的淡去，民众可能会呼唤新的领导人上台。我觉得莫迪如果这个继续努力的话，在第3任里边可以做好多大的事情。一个呢，经济继续发展；另外呢，在外交上端正印度的应该有的态度，尤其是和中国这个历史上少有的有着这个千年文化交流的邻国搞好关系，这个对印度的发展是极其有利的。4月14号，莫迪公布名为《莫迪的承诺》的竞选宣言时，他提出要在2047年使印度成为发达国家的愿景。你觉得这是他的竞选语言，还是说他真有这样的雄心壮志？这2个兼而有之。莫迪作为印度的领导人，那么他应该有这样的雄心壮志，尤其是印度，他这个神话思维是有传统的，但是这里面有一个前提条件，必须是国际环境是友好型的，必须和周边的
大国，尤其跟中国的关系必须要改善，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如果失去了这个外部环境的话，一切都免谈。我觉得莫迪提出这么一个愿景的话，很多时候也是参考了中国的经济发展奇迹的，觉得中国能做到的，印度也能做到。提一个雄心勃勃的口号，到最后没有实现，往往在印度的这种政治体制下面是没有选举惩罚的，没有相应的惩罚机制下面，你提口号其实是没错的。那么你还可以显得自己雄心壮志，对于这个国家有很多美好的设想，画大饼的方式去圈选票。所以我还是倾向于认为这是一个选举口号。最近呢，英国的这个期刊《经济学人》他就给莫迪泼了一盆冷水，说他积极倡导这个印度制造这样一个计划呀，可能不会成功。你觉得印度制造的难点到底在哪里？印度是土地私有制，所以高速公路、高速铁路在印度很难发展起来。如果没有高速公路、没有高速铁路的话，那么印度整个的经济的发展会遇到极大的障碍。还有呢，印度没有制定一套国际化的投资的法规，他老是用他国内的各个邦的各种各样的所谓规定来对待外资，所以成了外资的天坑，成了外资的坟墓。有观察就指出，印度经济高速增长的背后，实际上是依赖少数几家寡头企业。那有几家财阀集团啊，可以说是包圆了印度人的衣食住行各个领域。那么，印度财阀对印度经济来说，究竟是利还是弊？那么，对于莫迪政府来说，培养几个寡头，它的好处是显而易见的，就是好控制。在整个财阀来说，在政府政策跟最后的这个产业政策之间，它是一个中间层，发展成为了一个寄生虫阶层。整个这个它是创新乏力的，还有一个潜在的伤害，就是特别容易受到外部干涉。美国也是通过打蛇打七寸，专门去打击这些支持印人党、支持莫迪的财阀。比方说前段时间做空阿达尼啊，这个其实就是敲打莫迪配合美国政策的这么一个举动。我们看到印度它排挤出一些中国企业，包括其他外资企业后，接手的都是印度的这些寡头。比如说，把中国的这个 TikTok 禁用以后，它本土的这个财团又搞出它自己的类似的这个社交媒体出来，但它的技术、它的这个能力是很差的啊，所以实际上它是拖累了印度的这个发展的。那么，印度在对华政策上应该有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心态？对外资的这个认识是不到位，它还是处于一种工具性的养大佬就杀掉，根本没有为外资企业提供一个长期的良好的在印度运营的这么一个投资的环境。印度它发展这个制造业，它的这个特点靠外资的这个加工来驱动的，并没有说有多少真正的本土的这个企业起来，而且它的产业链其实高度的依赖国际，特别是依赖中国的这个产业链的支持。印度搞这个产业转移，现在欧美发达国家是没有产业可以转移给他的，因为这些能转的都转移出去了，最可能转移的就是从中国。但是现在他跟中国搞这个对抗，政治上对抗，搞这个经济上的这个对抗，其实对印度是非常不利的。印度对华经济脱钩断链这个趋势其实是一直在进行的，包括我们就讲现在中印之间的这种人文交流，包括中印两个这么大的国家之间，我们是没有直航的。他说想放开，其实也是选择性的。印度想发展的，比方说苹果的产业链转移，他想选择性的放开一点。所以去看印度想跟中国保持距离，或者说是在独立中国之外走出一条自己经济发展之路的这个决心是很大的，但是他能不能做到，我们去看。5月31号，在新加坡香格里拉对话会上，菲律宾总统马科斯在主旨演讲当中点名印度，将印度描述为朋友，还说计划和印度进行更强有力的合作。他认为菲律宾和印度有着特定的国家利益，要互相成为支持印太地区稳定架构的支柱力量。第二天，美国防长奥斯汀在相会上也提到了印度在印太地区中的重要作用。近期，印度和菲律宾频频走近，究竟在打什么算盘？美国又吹捧印度在区域中的地位，夹藏怎样的私货呢？一起来洞察关键。在本届印度大选当中，外交似乎为莫迪政府增分不少。除了美欧日澳频繁的访问印度之外呢，在去年印度也成功的举办了 G20 峰会，让他在国际上能见度大大提升。那您怎么来评价在过去外交给莫迪的加分？他们现在的所谓外交，基本上是在美国设计的各种套子里边转来转去。
在外交上实际上他们是有得有失。我刚好看电视，看到了中亚地区有一种蛇，它可以把尾巴伪装成为一个虫子，那么就有鸟受骗上当，去吃那个虫子，这个蛇呢回过头来一口就把这只鸟这个咬住了，抓住了。美西方设计的这些外交的套路，有许多都是像这条蛇把尾巴伪装成虫子一样，对印度的发展是没有好处的。印度的发展应该就是公正的，坚持它原来的独立自主的这个立场，跟周边国家，尤其是跟中国搞好关系。印度的老百姓是非常愿意和中国友好的。所以说，如何发展跟中国的关系，可能印度人民看得比印度政府更清楚一些。没错，近期印度和菲律宾也是互动频繁。在刚刚结束的香格里拉对话会当中，菲律宾总统马科斯他在欢迎晚宴的主旨演讲当中就提到，跟印度是朋友，而且今后要发展更强有力的关系。印度跟菲律宾怎么就是朋友了呢？你有什么观察？在过去10年以来，其实印度跟东盟之间的这种，不管是经贸合作还是政治合作，总体上来说其实并没有实质性的改善。但是呢，我们又发现另外一个特点，就是它跟特定国家还是有改善的。那么特定国家在这些特定的时期，它是跟中国有冲突关系的时候，那么印度就是适时的就贴上去了。比方说一段时间印度跟越南的关系其实是很好的。那么最近呢，随着菲律宾跟中国这个之间挑起冲突，在美国的怂恿之下呢，印度其实也是积极的往前靠。那么我们看到，印度这时候接近这个菲律宾，提供一些小炮艇等等，其实更多的是一个姿态性的。那怎么来看印菲之间的这种互相走近，有什么盘算？其实他不只是在菲律宾，包括以前他甚至去蒙古访问，说跟蒙古加强关系来牵制中国，跟韩国加强关系来牵制中国。总的一点就是要来牵制中国，但是呢，他的这个力量是非常有限的，根本起不到实质性的改变。但是呢，就说给中国做这个姿态看，我有很多牌，我可以牵制你。但在中国看来，其实我们不太在乎它，也就完了，因为它对我们没有实质性的这个影响。印度东向行动以来，他一直强调要发展东盟关系，但是我们也看到，2019年 RCEP 即将达成之际，印度在临门一脚的时候退出了。那么这个其实是极大的损害了他对于所谓东盟强调的东盟中心地位的一个政治支持是落空了的。那么印度在东盟他没有舍得投入真正的政治、外交和经贸资源，那么何谈他在东盟这个行动上面有一番作为呢？那么我们从他的这个在对菲律宾的这上面的一些小动作也能看到，他没有投入太多的一些二手的设备投入，仅此而已。在刚刚过去的香格里拉对话会当中呢，美国防长奥斯汀和菲律宾总统马克思都提到了印度在整个所谓印太地区所谓的稳定的作用那么外界呢可能就有这样一个联想，未来美国、印度、菲律宾之间会否加强这种军事防务这方面的合作？您怎么看？美国的预期是把美国发展成为印度的一个盟友，这样的话，在整个印太地区形成美日印澳的一个地缘政治上的一个闭环。但是呢，随着这个美国邀请印度加入北约加，然后印度明确拒绝，并且强调所谓的独立自主之后，那么美国是认识到印度是不会在一场不涉及印度切身利益的地区冲突中站队美国的。美印菲这个联盟或者合作，那是这个笑谈不可能的。一个呢，就是这些国家，菲律宾也好，印度也好，它是有高人的。参观了解了中国以后，回去进言，他们是可以直接听到这些高人的意见的。还有一个更重要的原因，美国今后的表演的能力要迅速的下降。印度把它的布拉莫斯陆基的这种反舰导弹卖给菲律宾，而且这个金额非常大，3.75亿美元，这是一个实际性的合作了吧？通过这个菲律宾这件事件，他签署这个合同，其实对于印度这个军工制造业来讲，也是一个里程碑式的这么一个事件。对，至少有了这么一个合同，那么印度的这个自主制造的武器开始走出国门。我想这个象征意义其实大于它的实际意义的。毕竟后面我们讲，就是菲律宾政府在换届之后，他能不能履行这个合同？然后中国在面临这个印度在周边生事的情况下，中国是如何反制？这个也是印度需要考虑的。那么印度外交或者说它在这个跟中国的竞争里面有一个核心的一个做法，就是它实际上没有牌的，
但是他会给自己创造一把牌。我们中国自己其实军工制造能力，其实倒是反制印度的这个手段是很多的，所以印度它肯定是要忌惮中国的反制。印度总统穆尔穆5月31号表示，良好的印中关系不仅对两国很重要，也对地区乃至世界的发展与稳定具有重要意义。两国应该努力培育睦邻友好关系。印度将如何规划对华外交和战略呢？印度如果要跟中国对抗，对它的发展是不利的。它需要一个良好的国际环境，尤其是周边环境，特别是跟中国的关系。如果它继续反华，中国再给予反制的话，我相信印度是会更加的艰难。因为印度外交它一个基本的立足点还是务实主义、实用主义。谁对印度的经济发展、对印度国家的稳定有好处，那么它就往哪个方向发展。而在这个问题上，恰恰是已经历史证明了的，中国能够帮到它。而且能够帮助他在经济上，尤其是工业经济上，这个有所大的发展。目前来看莫迪啊，包括这个印度总统穆尔穆等等发出的对华改善关系的一个信号，我觉得可能是一个方向性的一个指标，看看他们怎么样去评判这次选举的这个得与失。那么我们看到这些信号之后，其实更重要的是看听其言观其行。印度如何采取切实的措施跟中国相向而行，